这一天天的去哪了又？老公，做饭了吗？做饭？做什么饭？你都没在家，你这一天跑哪去了？老公，你就没发现人家有什么变化吗？变化？有什么变化？变老了？什么眼神啊？仔细看看，看我的眼睛。电到你没有？你这眼睛让谁给揍了吧？看清楚没有？怎么多了一条缝啊？人家割了双眼皮儿，你没看出来啊？双眼皮多少钱？不贵，才20000。别人是从美国回来进修的老师。什么？两万？不贵吧？不贵。你这个，你，我多久能挣20000？你花20000给我割双眼皮，你这败家娘们儿，割双眼皮花了20000，你要气死我！老公，你看别人克劳家媳妇儿，别人还垫了鼻梁，还削了颧骨，还隆了胸，我这不就割了个双眼皮吗？你还给我狡辩，咱们家什么条件你不知道？咱们这儿全靠那2亩多地，你还给我花，你这花了2年多的粮食，看我不打死你！看，打死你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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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让你败家！你发这么大火干嘛？还我发那么大火？20000多块呀、啊！咱们得卖多少粮食才能换过来？你给我拿去割双眼皮，够咱们吃2年的。蔡宝文，你说那东西，你吃到肚里又长肉，又肥又难看，你说这放到脸上，别人一看，多漂亮啊！你还给我狡辩，看我今天不打死你！给我狡辩！
你，看来还是上次打得不够狠，我今天我要打死你。蔡宝贝，你至于吗？我告诉你，你给我滚出我家。蔡宝贝，哪个女人不爱美啊？给我滚，我告诉你，我们家不需要你这样的女人，爱慕虚荣，整天拿着我种粮食的钱拿去挥霍，永远别回来。这有钱的男人没一个好东西，当初看我漂亮好看追求我，时间长了就厌倦了，把我赶了出来。想想还是当初跟豹纹过得平平淡淡的日子那样好，现在沦落到这个样子，都怪我自己，怪我自己爱慕虚荣。这都三天没吃饭了，不行，我去要点饭吃。今天这饭怎么样？美女。谁呀、啊、你是谁呀、啊、你远点，看谁要脏呢。豹纹，豹纹，我是你媳妇儿。你给我扯什么扯，就你这样你谁媳妇儿啊？走，豹纹，走。豹纹，你认识出来了，是我。是原来是你。没想到你现在沦落到这种地步。要饭，当初你那个样我以为你现在混得多好呢，没想到要饭了。要不是你当年离开我，我能找个那么好的媳妇儿，现在能过上这好日子？豹纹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们重新开始好不好？谁给你重新开始？现在是我媳妇儿，你滚远点。豹纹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不应该爱慕虚荣，我应该脚踏实地。现在跟我说这些还有什么用？当初但凡家里有点钱你都给我祸害了。哼，当初要么说我过的是穷日子，怎么干都没钱，都是怨你，你就是个祸害。自从我娶了萱萱，我们这日子过得越来越好，现在你给我滚远点，以后别来找我。你知道我们现在为什么过得这么好吗？我愿意陪他吃苦过苦日子，你愿意吗？他落魄了，我愿意陪他东山再起。老公，走，我们走。听清楚了吗？这才是夫妻，自己好自为之吧。宝儿，宝儿。都怪我，这都是我自己做的孽，当初我不应该那么爱慕虚荣，现在沦落到这个样子也是我自己咎由自取。以后我得找个工作好好工作，努力赚钱，好好做人。
你说什么呢？肯定是你儿子的。马菲菲，我儿子从小别人打架被别人踢过，医生都说了他这辈子都是不孕不育。你说你那孩子是怎么怀上的？妈，什么事儿也没绝对的。没有绝对的，检查报告可是写的一清二楚。你居然背着我们家做出如此丢人的事情，你让我这老脸往哪儿搁呀？妈，你别侮辱我，我不是你说的那种人。你就是那种人，你看我今天不打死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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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死你的不检点的臭女人。你来到我们家，你干着这样伤天害理的事儿，你不要脸，不要脸，你不要脸。我马菲菲，好啊，今天可你肚里的孩子你别想要了。这种不知羞耻的女人做出这种事情，从我家给我滚出去！怎么不滚是吧？今天我就把你扔河里去！你给我滚！妈，滚！这个不知羞耻的女人，给我滚出去！我走，我走，我直接把你扔河里去！你个败家娘们儿，伤风败俗！打死你！说你妈，打死你！打死你！告诉你。我们家你要是敢卖地卖我，我打断你的腿！你这臭女人，气死我了！喂，宝文，你赶快回来！回来，孩子没保住。什么？没保住？你这怎么什么事儿啊？你，医生都说了，菲菲，这次流产了以后怀孕的可能性就很小了。什么儿子？你说的都是真的吗？儿子。再加上你有这个毛病，这以后这怀孕的几率可不就更小了吗？这我老蔡家以后不得断子绝孙了吗？这个怎么办啊？都怪我，都怪我，儿媳妇啊，都是妈的错。这个是你，都是你，我告诉你，这一辈子我都不会原谅你。儿媳妇，都是妈的错，你原谅妈吧。我以后再也不打你了。菲菲，咱们走。儿子，原谅儿子。儿媳妇，都是我老婆子一时糊涂酿下的悲剧啊！我得赶紧给儿
媳妇儿道个歉。啊，弟弟。